2年前，当泰坦号潜水器在4000米深的海里化作一团金属迷雾的消息传来时，全球都为那5条瞬间消失的生命扼腕。但你们知道吗？在60年前，北大西洋2590米深的幽暗海沟里，早已刻下过更为沉重的深海悲歌。一艘造价4500万美元的核潜艇，载着129名海军，向396米极限深度下潜。一瞬间，电流杂音突然吞没了绝望的呼喊声，紧接着一声闷响如深海惊雷炸过，通讯戛然而止。40分钟后，这片海域再无这艘核潜艇的身影。那么，当时究竟发生了什么呢？20世纪50年代，美苏冷战进入白热化阶段，双方在军事技术领域展开了激烈的竞争。在海军军备竞赛中，潜艇作为一种隐蔽性强、威慑力大的作战装备，成为了双方争夺的焦点。美国海军为了在潜艇技术上取得优势，启动了一系列研发计划。长尾鲨号核潜艇便是其中的重要成果。它于1958年5月28日开工建造，1960年7月6日下水，1961年8月3日正式服役。它是美国海军第19艘核潜艇，也是长尾鲨级攻击型核潜艇的首艇。这艘潜艇全长84.9米，水下排水量4310吨，最大能够深潜396米，装备了当时最先进的声纳系统、导航设备和武器系统，号称能潜伏数月，一击摧毁敌舰。另外，长尾鲨号核潜艇采用了许多创新技术，其中一些技术被美国潜艇一直沿用至今。例如，它首次采用了水滴型艇体设计，这种设计可以有效减少潜艇在水下的阻力，提高航速和机动性。此外，长尾鲨号还配备了新型的核反应堆，其功率更大，可靠性更高，为潜艇提供了强大而稳定的动力。在武器装备方面，长尾鲨号配备了4具鱼雷发射管，可发射鱼雷、导弹等多种武器，具备较强的反潜和反舰能力。同时，它还搭载了当时最先进的沙布洛克远程反潜火箭，这种火箭能够在远距离上对敌方潜艇进行搜索和打击，大大提升了潜艇的作战效能。自长尾鲨号服役以来，美国海军在水下作战能力上取得了显著优势，它频繁出没于大西洋和太平洋，成为了苏联海军的噩梦。然而，谁也没有想到的是，这艘造价高达4500万美元的钢铁巨手，在服役不到2年的时间里，就遭遇了灭顶之灾。1963年4月10日上午，长尾鲨号核潜艇在波士顿以东220海里处的大西洋海域，准备进行一次大深度潜航试验。此次试验的目的是检验潜艇在极限深度下的性能和可靠性，为后续的作战部署提供了数据支持。艇上搭载了129名海军和技术人员，他们对这次的试验充满信心，丝毫没有意识到危险正在悄然逼近。7点47分，长尾鲨号驶到了一条名为威尔金松的300多米深海沟的上方，向负责伴随保障的云雀号潜艇支持舰报告，它将开始进行深潜试验。双方通过水下通讯电话保持联系，这种通讯设备是当时世界通用的潜水与水面舰艇通讯工具。随着长尾鲨号渐渐潜入深海，有线电话的通话质量也在不断下降。9点13分，舰长突然向云雀号报告艇内出现故障，准备上浮。他说：“我们遇到了一点小麻烦。”然而，接下来他的声音就变得含糊不清了，似乎说道：“我们无法上升，现在我们正接近试验深度。”然后又说了一句：“我们已超过了试验深度。”此时，云雀号舰长抓起电话，焦急地向长尾鲨号艇长喊道：“控制住了吗？控制住了吗？”而长尾鲨号艇长也在试图向他说明发生的情况，但由于信号干扰和通话质量问题，两个人的声音混杂在了一起，彼此都听不清对方在说什么。紧接着，云雀号上的人员听见了一声巨大的破碎声，但是他们听到长尾鲨号最后的声音。此时，长尾鲨号已经远远超过了试验极限深度。此后，云雀号疯狂地试图与长尾鲨号取得联络，但过了整整40分钟，依然音讯全无。10点58分，云雀号用无线电向上级报告长尾鲨号失踪。得知这一消息后，美国海军陷入到了一片恐慌。因为长尾鲨号采用的是核动力，它的沉没极有可能出现灾难性的后果。与咱们平时电影中不同的是，潜艇在深海中失事，并不会像易拉罐一样慢慢的被压扁，而是会被远远超过艇壳承受能力的巨大水压瞬间压碎。这种现象被称作为内向爆炸。好久之前我讲泰坦号潜水器的时候也讲到过，这种巨大的力量会使大块的金属在艇内四下纷飞，而潜艇内所有的人瞬间就会粉身碎骨。当然，当时的人也只是猜测，并没有确定。在接到云雀号的报告后，美国海军立即出动了大批海空力量，在长尾鲨号失踪海域方圆10多海里的范围进行了大规模的搜救行动。他们动用了盖格计数器、水下摄像机、声纳探测器等各种设备，试图找到长尾鲨号的踪迹，但全部都无功而返。
在后续救援工作中，海军决定使用深海潜水器特里亚斯特号。特里亚斯特号是当时世界上最先进的深海潜水器之一，它能够下潜到数千米的深海进行探测和作业。经过了1个多月的艰苦搜索，特里亚斯特号终于在2590米的深海发现了大量的残骸。在杂乱的杂物中，搜救人员发现了一只黄色的橡胶套鞋。这种套鞋只有在核潜艇的反应堆隔舱工作时才会使用，平时是锁在一个箱子里，绝对不会自己跑到海里来的。搜救人员还发现印在套鞋上的号码是 SSN 593，而长尾鲨号的编号正是 SSN 593。至此，搜救人员终于确认了这批物品是长尾鲨号的遗物。随后，美国海军又陆续在海底发现了一些长尾鲨号的残存碎片，包括了艇体外壳、机械设备、电子设备等。这些残骸分布在了一个较大的区域内，说明潜艇在沉没时遭受了严重的破坏，很有可能已经断成了多节。尽管找到了部分残骸，但由于当时的技术条件有限，美国海军无法对残骸进行进一步的打捞和分析。为了查明长尾鲨号沉没的原因，美国海军展开了全面而深入的调查。调查工作持续了数年之久，涉及到潜艇设计、建造、维护、操作等多个方面。经过对各种证据的分析和研究，调查人员终于推测出长尾鲨号的失事过程。根据云雀号的通讯记录和监听记录，可以确定长尾鲨号在下潜过程中，内部首先发生了海水管道破裂的事故，导致大量海水涌入艇内。当艇长决定调整升降舵以动升力上浮时，海水浸泡电气设备，造成了电路短路，进而引起核反应堆保护性自动停机，使长尾鲨号丧失了动力。而此时，潜艇已经超出了安全深度，巨大的水压不断的挤进艇内，情况变得越来越危急。那么，海水管道为什么会破裂呢？经过对核潜艇生产过程的调查，人们发现最有可能的原因是管道焊接方式中藏有隐患。长尾鲨号艇内直径101.5毫米以上的管路采用电容焊接结合，101.5毫米以下的次级管路则采用铅焊方式衔接。铅焊是一种利用熔点比母材低的填充金属，经加热融化后，利用液态铅料润湿母材，填充接头间隙，并与母材相互扩散，实现连接的焊接方法。铅焊虽然有很多优点，如工件不融化、焊接应力和变形较小、可焊接性能差别较大的异种金属等，但它也存在着一个明显的缺点，那就是接头的强度较低，耐热能力差。在长尾鲨号建造时，正值苏美军备竞赛进入疯狂状态，为了尽快提升海军实力，美国在潜艇建造上盲目追求进度，从而牺牲了质量管理。在管道焊接过程中，工作人员仅仅检验了容易靠近的接点，而被其他设备挡住的接点就没有检查了。当时长尾鲨号仅对145条管道进行了超声波检查，还有几百处管道未经过超声波检查。美国海军重新检查其他该级潜艇后，果然发现了许多采用铅焊衔接的管道确实没有接牢。在深海中，这些管道内流动着高压海水，一旦有了裂缝，高压海水就会疯狂地往艇内喷射，最终引发了这场灾难。除了管道焊接问题外，也有专家认为长尾鲨号也有可能遭遇了海中断崖。海中断崖是一种由于海水密度急剧变化导致的自然现象。当潜艇在水下航行时，如果突然进入海水密度由高变低的区域，就会像踩空台阶一样迅速下坠，浮力瞬间消失。而深海的水压之大，足以将钢铁压成易拉罐，每下潜10米，压力就会增加1个大气压。在2600米深处的水压，相当于一辆坦克压在指甲盖上。虽然没有确凿的证据证明长尾鲨号遭遇了海中断崖，但这种自然现象的存在也为事故原因的推测增添了一种可能性。长尾鲨号核潜艇的沉没给美国海军带来了沉重的打击，129名海军官员的牺牲是美国海军历史上的一次重大人员损失。这些海军都是经过严格训练的专业人才，他们的离世不仅给各自的家庭带来了巨大的悲痛，也对美国海军的作战力量和士气造成了严重的影响。更为严重的是，长尾鲨号上搭载了22枚核弹头，随残骸沉入海底，至今下落不明。这些核弹头的威力超过了广岛原子弹，若发生泄漏或意外引爆，可能会引发海底地震，甚至放射性污染，对海底生态环境和人类安全构成了极大的威胁。尽管核弹没有保险装置，但经过了60多年的海水侵蚀，外壳也很有可能已被锈穿，其安全性令人担忧。而这起事故也给全球海军敲响了警钟，引发了国际社会对核潜艇安全性的深刻反思。各国纷纷加强了对核潜艇技术的研究和改进，以避免类似的悲剧重演。现如今，长尾鲨号核潜艇沉没事故已经过去了60多年，但它给人类留下的教训却永远不会被忘记。这起事故让我们深刻认识到，在追求军事技术进步的过程中，不能忽视安全和质量。核潜艇作为一种高度复杂的武器系统，其设计、建造、维护和操作都需要严格的标准和规范，任何一个环节的疏忽都有可能造成灾难性的后果。同时，这起事故也提醒我们，海洋是一个充满未知和挑战的领域，即使拥有先进的技术装备，人类在面对大自然的力量时，
时仍然显得十分的渺小。在开发利用海洋资源进行海事军事活动的过程中，我们必须要保持敬畏之心，充分认识到海洋环境的复杂性和危险性，不断提高应对突发情况的能力。那么好了，这就是本期的全部内容。各位对于这场事故有什么看法，可以在评论区下方留言。如果觉得视频做得还不错的话，别忘了点赞、收藏和分享。我是正正，咱们下期视频再见吧。